以前孟光教的每年美术馆举办百汇春风梅林老师的行动花园特展，邀请到梅林老师格林93岁大媳妇吴庄春桃女士、孙啊吴庆秋和梅林老师的地主黄兆芳、陈振宏等艺术家来参与。馆长张阿官到现场来祝福，和艺术家做伙来手绘创作，让展场有真正变成是梅林老师的行动花园。吴梅林老师哈是咱过去破主东石高中的美术老师。啊，伊本身就是足有名的工笔画、国画啊、水彩、胶彩的画家哈。啊，伊是1897年出世的哈。啊，较100岁的时阵，也讲吼，哦，安尼哦，身体足勇的哈。啊，当然过身去啊，即马啊，今年算起来是120岁哈。但是伊足特别的所在是，除了画画了足好以外哈，伊甲所有一世人的时间吼，加伊的心血哦，拢总奉献吼伊的学生啦。到现在为止只要讲到吴梅林老师的话子弟只要一讲到他大家就都拢来哈，迄个就是梅林老师的精神，软实力所带来的地方经济产业的力量，其实是不一定输给工业的硬实力。这个展览是甲花园人搞起来结合，后来很多学生一真欢喜，感受到这个氛围。馆长嘛，摕去画笔，画一张金蕉树和爱食金蕉的高山啊。艺术家嘛，共同留下花蕊的创作，予在场的民众拢感受到，嘉义真正是一个艺术的城市。台中新闻黄佩仪采访报道。